恭迎大王娘娘。娘娘，今日本王将娘娘接回来，娘娘就算是客死这个衣锦还乡。干娘，你可算回来了。是啊，姐姐，你这次回来可千万不要再走了。娘娘，大气少不了你呀。我这次回来就不打算再走了，我会和大王一起治理齐国，守护齐国，守护齐国的子民。大王娘娘万寿千秋。大王娘娘万寿千秋。回宫。起驾。回来的真好，回来将你们一网打尽。